是主持人潇潇。首先恭喜北京 WBG 拿下今天比赛的胜利。我们请到了陶宛、捏捏来到赛后采访，先来打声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北京 WBG 的陶宛。我是北京 WBG 的捏捏。欢迎两位。手上还有一个是不是忘记打招呼了？他也来打个招呼。这是北京 WBG 的捏捏2号。欢迎捏捏2号，居然捏捏2个人来赛后采访。好，怎么红了？对啊，你怎么红了？哪一局打红的？一会儿好好问一下这个捏捏2号。OK， 那今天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说是红了，但是我感觉今天大家整个的这个打法还是非常的飘逸且有自己的想法的。首先第一个问题问到捏捏，因为我们确实这场比赛无论胜负，其实也不影响最终的一个排名嘛。所以今天在比赛之前，大家是抱着一个什么样子的目标和战术来面对今天这场收官之战的呢？爽打，爽打，爽玩。陶宛爽完了吗？可以，很爽。这3局哪一把角色觉得玩的就是最飘逸、最满意？还是幸运儿那比较少啊，对，因为幸运儿那局就是全程牵制到尾，然后我觉得整个的一些技术啊、各种操作也非常非常的可圈可点。什么自己夸一下自己最满意哪波操作，或者你让捏捏2号说也行。开局那个护腕弹得很好，开局的护腕很关键，一下就拉远了身位。因为今天这3场比赛看下来，我觉得真的是有非常多的问题想问。首先，刚才捏捏说爽玩，然后也问了唐宛哪局玩的最爽。那捏捏你第1局就直接把小丑掏出来了，那局玩爽了没有？不爽，没多抓。没多抓，因为感觉是平局，还是挺可惜的，对不对？但是感觉那局你的熟练度还是我们有看到，然后包括最后在那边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点是，魔术师那个分身在跳舞，然后你还愣了一下，你当时看到他在那边，你第一反应是？好跳啊，好跳！你爽完他好跳。那今天到了第1局下半场的时候，面对对方的喧嚣，其实我们求生者这边应对的也非常好嘛，然后包括前期的节奏也很好。因为昨天听到你们在运营的时候，面对很大的一个优势就是过客非常坚决的要指挥要4跑，就今天大家怎么不打算就再正向？因为感觉那把有3跑哎。本来是想让守门人帮他扛刀的，但是他留分身下移打那个末世了，就扛不了保平了。哦，所以就感觉其实保平已经稳赚了嘛，然后就把这个比赛拉到一个 BO3。那到了第2局的时候，还是很想问一下，就是捏捏，你一开始在场上看到这个 BP， 然后对面啪一个医生，啪一个击球手，啪一个那样3保1的一个阵容，在那边有没有觉得也是挺胆战心惊的？要被打死了啊！怪不得这个2号是红的，感觉怎么办？要被打输了。结果上场之后，发现面对他们的 OB， 你非常完美的化解，然后包括当时3个人倒在地上，你的反应又是？把他们打死了。2局反转也是淡淡赌。那到了第2局下半场的时候，看到陶宛安的牵制，整个非常非常的漂亮，非常的丝滑，然后也是特别满意第2局的一个操作嘛。你当时心率只有80多，你有意识到吗？我不知道。当时在场上，首先开局的时候，因为大家都说，如果你放幸运儿一马，有没有想到开局自己就会被追，会被针对？应该也是考虑到了。想过，但我还是觉得他开局会去中场。然后我本来想去丢按摩箱子的。但是确实那边也牵制起来了，所以一开始就是面对开局被首追的一个局面，你大概会有一个什么样子的规划，就是能够牵制那么久？敢抓我就敢死。哦，敢抓就敢死，就抱着这样不成功便成仁的心态牵制了很久。因为到了最后优势实在太大了，然后包括他不想挂你，把你放在那边的时候，队友也是淡淡的给你下了一场雨嘛。你们队内的沟通是？可能想让我忧郁一下，想让你在那里 emo 一会儿。但是那一把因为打的实在太好了，最后。有机会跳地窖那波，本来是有一个什么样的想法？包括摸箱子也摸出了一个本体机械式的娃娃。那波那个板子不该拍的，然后飞轮也没轮出来。就感觉如果飞轮轮出来的话，就能跳地窖了，还是有一点点可惜的。飞轮轮出来那个身位也不太够，就是得我跟他博弈，他觉得我要交飞轮，他一直不打，然后我捏得很死，我到地窖口再交，结果走了。高手过招，我觉得那把大家的一个博弈已经很精彩了，特别秀的一局。那到第3局的时候，就又想再问一下捏捏，因为，歌剧演员也是开局很快的找到了对面前锋的节奏嘛。当时开局看到了一个前锋在那个身位，然后包括实现了一波快速击倒，你是如何判断并且拿到这个节奏的呢？
其实没找到气象，哈哈，哦，顺手的事儿。顺手的事儿就把这个前锋给开局这么快速的处理掉了。因为那一局，因为前期优势确实太大了，所以到了后期感觉不管怎么样也是一个多抓面嘛。在那边一直生成影子，是为了更有压迫感一些吗？分高。分高。哦，有气势这块儿完全把控住了。那局下半场的时候又是求生者在上，因为我在后台听到你跟教练在说什么啊，机械师太坐牢了，怎么样？你们是在讨论啥呢？本来是太牢了，太牢了。他玩个什么记录员，玩个4-3之后给我机械师杀了，我们有些体验了。哦，所以是他在跟你讲说这把要不要玩机械师，然后你说太牢了，太牢了。教练不想让我玩机械师，我也不想玩机械师。哦，就你们两个共同就是今天给机械师你先不在这个位置上，对吗？好难过，而且没事的，第2局本来也摸出来了。那我又听到他走的时候嘱咐你们说，千万别乱搞，大喊了2声。下台之后，教练有看着你们4个说什么吗？不重要，不重要，还是只听到了别乱搞，是不是只听到了后面那2个字？什么乱搞？关键信息提取错了。那今天不管怎么样，我觉得双方的发挥还是非常亮。我们今天捏捏也是玩到了小惩，然后也完成了一个4抓，今天唐婉也特别的秀。然后包括我们现在整个排名也是非常的乐观嘛。那面对马上要到杭州的比赛，捏捏有什么话想要在这里讲一下的吗？不管是对粉丝还是对自己的队友都可以。这个总结位就由你来。季后赛加油！好，那捏捏2号有什么要说的吗？季后赛加油！捏捏2号是个副主机。那陶涵呢？因为这个赛季看到你好多角色都拿出来了，我有刷到那个视频，那个角色只刷2页放不开。你觉得这一整个常规赛打下来，玩的最让你觉得印象深刻、最开心的一个角色会是什么？机械师。机械师啊，虽然他第3局没有上场，但还是玩他最开心了，对不对？好的，也是期待2位在季后赛的表现。感谢2位来到赛后采访，再次恭喜北京 WBG 拿下今天比赛的胜利。接下来即将进行的是我们今天的第2场比赛，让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恭喜北京 WBG 战队获得本场比赛胜利。下面是赛后采访环节，请问播客在第1局比赛中没收牵制生效至3台密码就可以完毕，可以谈一下牵制思路吗？多分是。好的，请问捏捏在第2局比赛中生肖多次将前来干扰的击球手击倒，能谈一下当时的追击思路吗？当然。好的，请问陶安在第2局比赛中幸运牵制落后185秒，能谈一下牵制技巧？预判吗？好的，请问捏捏在第3局比赛中割据野人快速击倒前锋，可以谈一下追击思路吗？依旧单了。好的，请问捏捏在第3局比赛后期割据野人稳定运营拿下3抓，能谈一下运营思路？依旧单了。好的，请教练对建筑给上分钟评价一下。成绩做得挺好的，8分。好的，本身大家好，欢迎来到赛后采访，我是主持人潇潇。首先恭喜 T1素拿下今天比赛的胜利。我们是请到了佩佩和杨洋来到赛后采访，向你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辛辛佩。Hello， 大家好，我是杨明。欢迎2位，今天这场比赛拿下还是很重要的，因为其实最后一天这个 BO3的常规赛嘛，其实很多战队今天可能输赢对于整个的排名没有那么的影响，但是你们这场应该还是会影响到整个的一个局势嘛，所以今天在比赛之前，我们整个的形势是怎么样子的？要不要来给我们分析一下？佩神啊，杨洋要说吗？我们2个一起分析，是这样的，我们今天的话，我们看了一下那个积分嘛，就是我们肯定要赢，然后我们就是在赢的基础上，如果我们有受场的话，我们就去打斗5，然后如果我们要是正常赢没有胜场，我们就是打基技主场，然后我们的话觉得基技比较强嘛，就是我们尽量打败他，规避一下。对，还有一个你没说到。如果输掉2个净胜，我们就去打朱雀去了。不打出去。哦，不打出去，很真心实意的给大家整体的分析了一下我们整个的一个局，而且确实是很扑朔迷离，就是又有1个净胜，2个净胜，就很多种局面。那刚才杨洋也是，加油！加油！你今天有感觉到大家就是抱着100%加油的这个状态，你感受到了吗？队友的这种加油，加油！你们2个是喊口号，你们2个人机转一下人工好吗 ？OK， 那接下来我就来问一下你们
我们今天紧张刺激的对局啊。首先第一局的时候，我觉得杨洋那个牵制就特别棒，就面对对面的那个歌剧演员那个飞行家。非常的秀啊！首先就是有一个站台，你的那个细节的斜喷很厉害，当时台下有给到你掌声，那个是怎么一个神乎其技的技巧呢？就是绝境手法压制。来喊麦的是吗？自己操作出来之后，有没有自己在心里觉得我好帅？没有，当时还是很紧张。啊，当时很紧张，因为毕竟开局被首追嘛。但是因为那一局你牵制的非常好，其实确实是有机会完成一个3跑，然后最后在滑梯那边被对面还是找到机会保下了这个平局的时候，大家有没有复盘一下，觉得哎呦有点可惜那一局？当时以为屠夫看到他了，以为要从滑梯那边过去，就想直接溜下去嘛。但是谁知道屠夫没看到。然后就刚好瞎猫碰上那个了。哦，就所以其实也是心理上的一个博弈，只不过刚好是被对面抓住了机会。对对对。那第2局的时候，因为今天求生者状态特别好，佩神你觉得呢？加油！我觉得我们求生者真太强了，又把我带飞了。啊，第2局的时候真的很秀，因为当时看到轮流牵制，就古董商也在秀，然后追桃李也在秀。你当时有没有觉得哇塞，洋洋你在场上就是很有安全感？我就摸儿子修机就好了，然后那把的情况有机会3跑吧，但是电机不是刷的很好，然后再加上他丢雷干扰佣兵修机了，就觉得不太够，就不想冒这个可能被3抓的风险嘛。就今天这个比赛太关键了，就还是能稳一手就稳一手。对。那今天拿下了那个平局之后，下半场佩佩也是凭借一个3抓，因为今天确实说怪不得不想打激进了，因为你看你们 BO3 就打得很焦灼了，就大家就是几分之差的这样的一个优势。开局其实节奏很好，我当时听到你开局这么快拿1刀的时候，就备战间拿着来耶，然后结果没想到对面真的也是很拼，就中间也是拖了一波时间，所以你一开始对于局势会有一个什么样子的判断？就是因为开局击倒的是正常击倒嘛，就是也没有说很快，也没有说很慢。然后我后面的话就是运筹帷幄吧，就在思考他们这个修机怎么修。加油！就是非常漂亮的控制住了整场的一个局势，确实能看到最后运筹帷幄的这个手法绝境压制的这个体现，因为你最后。那个佣兵那边感觉你没有一丝犹豫，就直接直线向他而去。你是怎么判断到佣兵的那个位置的呢？就是我一直在观察，就是看到了，然后一直在盯着他，然后就找到他了。所以知道这个开门战佣兵很关键，所以很早就一直就是在盯着佣兵的位置。当时在备战间看到佩神像开了那个上帝视角一样，直接过去，大家有没有 yes？ 就是振臂高呼这把，加油！你这个人机好了，可以了。那接下来就还是想问一下第3局，因为第2局大家也是加加油油的这个拿下了一个胜场嘛，然后第3局其实也同样关键，因为这个比分第3局对方真有可能说是追回来，或者说是再给大家加一个赛。那今天上半场的时候，佩神你是先上嘛？其实我们已经有一点习惯，你们第3局会轮换了。今天这个你先上场打一个守夜人，是不是也是对就是有一个烟雾弹，就不想让你们保密吧，保密，对不对？就是我们《孙子兵法》也一直在看，就是保密。整场不只是佩神在运筹帷幄，就所有人都在运筹帷幄。孙子兵法呀，是倒着看的吗？你又在玩什么梗，杨洋？那接下来这个问题就问杨洋好了。第3局，请用《孙子兵法》里的一个兵法来解释一下你当时看到那个血线卡的那么死的时候，你的那个心情。惊弓之鸟。你很会总结了，所以当时在场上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因为很紧张嘛，当时解说也在大喊过半了，然后结果那个血线非常极限的就拿，就是非常紧张，就是可能我修机的比他救人的还要紧张。作为一个惊弓之鸟，你最后还是成功跳了一个地窖的。开门战的时候，其实那个密码机也是就差一点。如果用《孙子兵法》来说的话，大概会是什么情况？棋差一步啊，太可惜了。那最后那个地窖又该如何总结？《孙子兵法》狡兔3窟。佩神，他平常就这么有才吗？看不出来。你觉得这场采访有没有觉得就是杨洋的这个才华现在马上要对你技高一筹？完全不担心，完全不担心，就佩神还是有运筹帷幄的这个底蕴在的，对不对？
对，那佩神来给我们总结一下，因为明天还是要有比赛的，然后也感觉到你们为明天的比赛也是有所准备嘛。今天既有这个烟雾弹，然后又有这个孙子兵法，然后还要倒着看。你觉得明天的比赛最关键的一步会是在哪里？前面吧。前面啊，我以为你要再说一个4字成语，然后突然说前面。那杨洋呢？杨洋来总结一下明天的比赛，你的想法是有什么要对队友们说？加油！好，加油！希望你们2个明天的比赛能够发挥出好的实力，加油！佩神可以吗？加油！加油！好的，谢谢2位来到赛后采访，再一次恭喜 T 组拿下今天比赛胜利。接下来即将进行的是我们今天的第3场比赛，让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采访，我是主持人潇潇。首先恭喜 ACT 拿下了今天比赛的胜利。我们请到了九优和狗狗来到赛后采访，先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是 AC 狗狗。大家好，我是 ACT 的九优。欢迎2位。今天这个2比0非常的干净利落，因为确实是本赛季的最后一场比赛嘛，还是想问一下狗狗，面对榜1，然后我们今天2比0拿下了，大概会有一个什么样子的心情复盘呢？大家的一个状态，包括在备战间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一般的心情。一般的心情。因为这场比赛影响不了最终结果嘛，最终的结果。因为这个赛季可能就是对于大家来说，走到今天最后一场还是会有很大的遗憾嘛。那就想问一下九优，因为九优其实今天2把4抓非常非常棒，而且我估计应该是预定最佳演绎了，因为我们刚才在后台没有看到动画，所以想问一下，就是加入职业联赛之后，大概有一个什么样子的感受呢？因为目前也是有打过几场比赛了。就是可能平时比较累吧，因为多了4、5个小时的训练，然后别的就还好。打职业之前可能就是每天排位嘛，对，然后打职业之后每天的训练时间是比较久，还是比较考验这个整个生理上的这样的一个历练。那接下来就想问一下我们今天比赛当中的问题，因为确实这个2比0就感觉大家都是你来我往的，然后2把4抓非常的飘逸，就还是想问一下第1局的那个快速击倒古董商。有没有说是一开始就是抱着要跟这个古董商大战300回合的这个信念，然后突然一下就发现击倒节奏这么好，当时在场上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呢？就是一开始没有想到，就是那个刺上头特别快，然后后面刺上快了，然后夹子准的，那就击倒了。所以你当时在场上是有一个什么样子的博弈的一个心路历程的？你是有看到他的一些走位，还是真的就是预判在了那个位置呢？预判。全凭经验吧，我感觉因为毕竟是绝活嘛，所以掏出来破轮的时候，那个夹子的那个精准度自己应该也是有把控的。那一局，在那个击倒节奏之下，你会觉得基本上已经是倾向一个100%的4抓局吗？如果说对面再有机会要跑一个的话，你觉得这个可能大吗？我觉得应该是4抓的。因为开局的击倒节奏太快了，当时狗狗在后台去看的话，因为今天确实是因为对面也有新监管上场嘛，然后看到自家监管的一个表现，第1局的时候我们是抱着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状态和信念上场的呢？有没有说是第1局就把这个优势给它拉大？就是毕竟是选了一个优势地图嘛，它破轮是绝活，肯定是抱着争多抓的心态去打的。那今天看到这一手记录员，是还会带一点震惊，还是今天看到这么多这个角色五花八门的上来，已经觉得见怪不怪了呢？玩什么都不会觉得意外吧？对。更觉得他会玩小提琴家或者邦邦，但是他居然没有拿。是的，今天是不是还挺期待？如果说对面选一首安东尼奥想要碰一碰的呢，狗狗？我以为他会拿的。对，我们今天看到很多弹幕也是在说有没有小提琴家可以看。那因为今天开局的时候你在坐车那个位置其实就有一点惊险，我听到后台有人在复盘说，如果当时那个记录刀打到可能就被打下来，就不太好牵制了。那个位置大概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第一点是记录刀打不了正射，第二点是被打下来消后摇也能跟上车。对，我的失误是让他坐上那个车了，反应慢了。所以其实，在那边的影响，就算是被打到，其实也问题不大。节奏更好。反而是会节奏更好。那把大家有没有觉得是有一些求生者的配合还是可圈可点？想要在这里讲一下呢？因为那把3跑特别棒。易森的手电很关键，我从2楼翻下来，然后把我接住，然后让他换节奏，记录员断节奏就爆炸了。看易森的手电筒有没有觉得安全感满满就有？有的。那今天到了第2局的时候，能感觉到大家的状态依然还是非常饱满的。首先就是 ACT 战队今天特别是在上
上半场感觉韧性十足，因为对面也是掏出了一首歌剧嘛，也是没有看到小提琴，然后直接把4大天王拉出来跟你们打了。然后当时狗狗也是选到了一个法罗女士，所以还是想问一下，一整局本来是在可能略有劣势的情况下，大家是怎么把这个局势再给它扳回一个正轨呢？就抓到这个胜利。11的救人比较关键，然后中间他自己断节奏，把技能交了，法罗修得太快了，把电机偷开了，后面就正常平局了。密码机的节奏是够的。那最后他过来想要去找你的节奏的时候，你也是成功拖够了时间吗？当时在跟队内如何爆点沟通，让他们赶紧走，拿下这个。就是传我了，然后有地交性知道第2位置，尝试一下，可惜没成功。那拿下平局之后，今天第2局下半场上场的时候。教练有没有跟你说加油9优，咱们争取2-0下班？因为刚才在后台大家就是彼此拥抱说哦下班了下班了，很快乐的样子。有下达这个命令让你尝试一下吗？有的啊，所以今天就是掏出了一手喧嚣，但是对面的那个阵容，反正我们看起来是觉得很硬哎。那你第一眼看到这个阵容的时候，你的第一反应是什么呢？我觉得还好，因为是有喧嚣。是的，有喧嚣可以打嘛，所以选出来之后确实也是打出了效果。因为开局的节奏好像也是蛮中规中矩的，然后当时前锋是一直想要过来 OB， 你第一反应会是什么呢？说等你倒了，我马上就换挂你，会有这样的一个思路在吗？就是骗前锋过来，然后给他击倒了，然后再换挂，因为地上的人肯定能起的。感觉那把就是慢慢的去滚到一个雪球，那你觉得可能比较关键的一波节奏会是你切了失常之后的几波控场，还是最后挂在那个地下室的时候就觉得哎这把真的是要2-0拿下了呢？2-0的话应该是挂地下室。地下室的那波节奏太关键了，因为可以再去更深入的把控整场的节奏嘛。那今天这个2-0打完之后，因为最开始就有问到狗狗，觉得其实虽然说是赢下了比赛，但是这个赛季对于大家来说还是有非常非常多的遗憾。那接下来还是想问一下2位，对于不管是明天的这个加赛，还是季后赛，还是对于接下来的9优的职业生涯，2位有没有什么想说的呢？狗狗先来说2句吧，有没有什么特别想要祝福的朋友呀，或者对手呀，在这次的季后赛当中呢？就是希望他们季后赛好好打吧，然后打精彩的比赛，看看，季后赛在版本更新以后的那个整体强度怎么样？对。毕竟明天就开始 BO5 了嘛，想看他们 BO5 的对局。期待每一个战队都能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发挥出自己最强的一个实力，给我们的观众带来精彩的这种视觉盛宴。那9优第一次来到赛后采访嘛，面对接下来的职业生涯的话，有没有什么想要在这里分享或者制定的一个小目标呢？秋季赛加油！秋季赛加油！也是期待2位在秋季赛能给我们带来非常不一样的表现。感谢2位来到赛后采访，再次恭喜 ACT 拿下今天比赛的胜利。让我们把画面交还给解说席。恭喜 ACT 战队获得本场比赛胜利。下面是赛后采访环节，请问9优在第1局比赛中破轮开局快速击倒国度商，能谈一下追击思路吗？好的，请问9优在第1局比赛中破轮拿下4抓，能谈一下后期是怎么控场的？就是围着机子打就行。好的，请问萧炎在第1局比赛中机械式牵制记录员130秒，可以分享一下牵制思路吗？多跑跑就行了。好的，请问9优在第2局比赛中喧嚣多次快速击倒求生者，再次拿下4抓，能谈一下追击思路吗？上球入水。好的，请问9优今天拿下2局4抓，最终2-0取得胜利，能分享一下现在的心情吗？好的，请教练最近对我表现的分析做评价一下。教练，打得很好。